因为现在这个东西呢都没有保护，所以它也可以从这边填。那如果你不能让它填的话，你可以从什么教育里面保护工作表，然后你可以输入密码，哦，比如我输入1234啊，比较简单。那你会发现呢，如果你这样填上去之后啊，这个是保护了，它这边可不可以填？比如说它填了居，哎，不行，需要密码，对不对哈？但你想说，那可是问题哦，那 VBA 可不可以？比如说我现在启动表单，启动表单之后的话，假设输入好了。哎，VBA 有那么厉害吗？可以呢，不受那个保护的限制吗？猜猜有可能吗？其实哦，试了就知道了。好，新增啊，卡住了。他说啊，你也没办法，因为你没有特权，对哈？啊，你不是因为你是 VBA 你就比较厉害吗？那没有了哈，一样嘛，你也是一般人，对，每个人，你不是神，OK 哈？可是问题来了，怎么办？其实蛮简单的，教各位一个方法，侦错一下啊，错就错在它写不过去，因为它保护，所以怎么办呢？把它停止掉，请你在哪边呢？请你在开头的第一，就是在什么，在我们那个表单这新增有没有的第一行，按 Enter，加一个什么呢？我要动态解除保护，那动态怎么解除保护？非常简单。现在的工作表在 active 啊，active 就目前的活动当中的工作表叫 should，只会有一个啦，不会 s 哈。点什么呢？后面的话哈，你就取消保护嘛，保护是那个叫 protect 嘛，所以取消保护叫什么？un 嘛，protect，OK，好，应该可以拼这个单字吧哈。然后刮胡，哎，我要取，哦，我应该，因为密码是我取，所以我知道密码一二三四。好，这样子哦，那特别注意哦。可是问题，它这个地方是先取消保护，做完之后的话，请你在 end sub 哈，再把刚刚那一行复制贴过来。那改什么呢？加保护，加保护怎么加呢？把什么呢？UN 怎么样？拿掉不就好了？Protect 好，大功告成了。这样子的话呢，意思说我保护了，然后我 VBA 就可以哦。所以哦，你会发现它刚刚不行，对不对？那现在可不可以？试一下就知道了。其实非常简单，加这两行，好用。OK，而且哦，真的可以解决问题。Enter，有没有？可以了。那有没有保护呢？再看一下，G H 好，哎，不行，因为呢，我们先 unprotect 嘛，然后做完了再 protect，OK，那就一劳永逸了。不过我跟各位讲了，这边有个漏洞，什么漏洞呢？如果他本身哈也会写 VBA 的话，他也会看懂程式的话，就像我啊，一二三四嘛，对不对？我就一看 unprotect 嘛，那你的密码。一二三四嘛，那我就在什么校阅里面啊，把它取消保护一二三四，那不也一样吗？哦，不过当然这是少数例外啦。OK 哈，能够这么厉害的，OK。不过当然我们能够想的越完善越好，所以最后再去跟各位讲一下，如果你担心这个问题发生的话，请记得，请你再做最后一件事，保护你的程式吧，这个不要让人家看到。那你要怎么样保护你这个程式不被人家看到？很简单，按右键，里面有个叫 VBA 的 project，有没有属性？保护，把它打勾，输入密码。因为我怕忘记，我就打一二三四，OK，好，这个时候的话呢，请你把它关闭，储存之后有没有？然后你再去把它打开，打开之后的话，你会发现哦，也一样启动啊，刚刚我们。那你会发现哦，在哪边？开发人员里面哦，Visual Basic，打开这个密码，好，有没有？那如果他乱输入，密码不正确，OK 哦，那一二三四，这我知道了哈，Enter，这个时候呢才打得开，程式才 OK，表单部分呢也是可以看得到，哦啊，当然如果将来你密码忘记哦。你来问我也没用，因为我也不知道你的密码了。OK，那基本上，它是有保护机制的。
那之前是有看过有那种破解的方法，不过在旧的版2003比较好破解，但是新版它之后的那个加密会变得非常严格，所以你要想要破解这个也没那么容易啦。但是好像之前是有看到有人有破解过了啊，不过我想这当然不是正确的那个哈。好，那这个部分，我想今天就先讲到这里。刚刚讲的就这两行有没有？然后加密嘛，就是在我们的云端上面最后一页第11页部分哦。那今天的话呢，大概就是把那个就是设计表单把那个 Excel 当成资料库来储存资料用所以回去的话呢，建议各位可以找一些简单一点的输入资料的这个。身边有的东西，也许练习看看吧。那多练习几次的话，我想慢慢你就熟练了。流程大概是这样，所以我们在云端讲义上有一个固定的流程，那你可以把它当成范本，试试看。那下一个礼拜的话，也许我们就继续再来看第三个单元，就是日期与时间的相关函数应用。OK，那今天就先到这里哦。